Hello， 大家好，我是猫猫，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支视频呢，想跟大家分享一下2020年优衣库 U 系列春夏新款的购物分享和试穿报告。那这次的 U 系列呢，是我自己觉得我见过抢的最疯狂的一次。发售当天，网上就几乎全面断码，就小码子很多很好看的款式已经没有了。那我们这边呢，是前天周四实体店开始发售的，我是昨天周五下了班以后去三番那家旗舰店买，结果就发现很多很好看的爆款小码完全没有了。但这次呢，我还是买到了七件单品，这可能是这次 U 系列比较小众，就是抢的没有那么疯的款式，但我觉得也还蛮好看的，还是比较值得购入和分享的。那现在我们就来开始今天的视频分享吧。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他们每次 U 系列我几乎都会入的这个 UT， 然后这 UT 其实每年款式都差不多，只是颜色会有点不一样。但今年的 UT 我觉得是最让我惊喜的，首先就是它的颜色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看。那这两件我都买的是一个这种我以前很少尝试的这种卡其色，它的这个颜色其实有带了一点点那种橄榄绿，实物看上去蛮特别，然后蛮高级蛮有气质的一个颜色。那这次的 UT 呢，它的这个圆领衫是有一点点改款，就是它的这个领子要比以往的 UT 要开得更低一点。我觉得这种稍微领子开得比较低一点，会显得脖子线条比较长，然后比较好看。而且它的这个袖子也是比以往的 T 恤要长了一点点，就可能对手臂比较粗的女生不是很友好，但是如果手臂比较细一点的女生就会显得手臂的弧度更好看，然后更纤长一点。那这次这两件衣服我都买的还是 extra small， 就是我平时穿的码子。那我会建议如果就是身材比较丰满一点的女生可以选择比自己平时穿的大一码，因为它的这个 T 恤的材质就是那种比较偏厚一点的。这次的 UT 我觉得它是属于做的比较有弹性的那种，会有一点点那种显身材的效果。那像我买 extra small 的话，我觉得肩线这边的设计就是刚刚好，但是可能洗过然后烘干以后会有一点变小，所以现在我可能有点纠结，我想要去换成 S 号，但是目前新衣服来看的话，就穿上去的 size 是刚刚好。那这件 UT 是我觉得这次非常非常值得购入的，首先就是它领口的这个设计，它有一圈这种圆领的设计，而且它的高度我觉得开的是刚刚好，不会特别的低担心走光，也不会说特别的高会有点勒脖子。然后它这里还有两个翻领的设计，休闲中又带了一点点正式，而且它领子这边做的特别的好，就是属于比较硬挺，就是不会变形的那种领子，所以不论是拿来单穿或者是拿来搭配在里面当一个内搭，都是一件非常好看的单品。如果是要在这两件里面选一件的话，我会推荐买这件，就是感觉设计更新颖一点，然后穿上去真的非常非常大牌。圆领的这件呢，我觉得也是非常适合拿来当一个内搭，然后这次这个颜色我真的就是非常的喜欢，它是显得皮肤非常的白，然后气色很好的一个颜色。下一件我买的单品呢，就是这件卫衣。如果一直有在看我视频的朋友们肯定知道，我是自己非常喜欢偏休闲一点的衣服，所以这件衣服其实我当时一看 lookbook 我就知道我一定想要买。这件衣服的实物我看到真的太惊喜了，就我觉得比照片上的颜色更好看，它是那种饱和度非常非常低的这种淡绿色，它其实有点偏那种薄荷绿，反正就是实物看上去真的非常非常好看，然后非常非常的温柔。那这个颜色我觉得就是非常适合初春的时候穿。然后这件衣服呢，我觉得也是一个我非常喜欢的比较 oversize 然后宽松一点的版型，一看就是穿上去会非常舒服的。然后它的面料也是100%纯棉，就是贴身穿非常非常的舒服。它袖子这边做的是一个落肩的设计，领子这一圈的设计我也很喜欢，有一圈走线，袖口和衣摆这里都是比较宽松的直筒设计，穿上去感觉非常的休闲随意。那其实这种颜色的衣服是我自己第一次尝试，我一开始不太喜欢穿饱和度比较低一点的衣服，因为我是属于典型的黄皮，然后如果平时不化妆的话皮肤就是颜色会显得比较暗，所以当时其实在没有看到实物之前，我觉得这个颜色我会有担心，就自己穿上去会不会就是感觉整个人上看上去会比较暗沉。后来我在试一件试了实物以后真的是非常惊喜，它的颜色其实是非常非常显肤色，就是会把你整个人衬得很白。这件衣服我还蛮推荐大家能够入手一件的，它的价格也是非常的实惠，就39.9刀买这样一件，我觉得设计非常大牌，然后穿上去非常舒服，还是蛮值得的。那这件的 size 我买的是 extra small， 其实它是非常非常宽松的，就它的袖子这里是完全没有就是做一个收紧的袖口，那它袖子的长度其实也是比较长的，我觉得如果想要平时显得精神一点的话也可以把它卷起来。衣服的长度是算一件中长款，然后旁边这有一个小小的开叉的设计，我觉得平时穿搭的话你如果想要显得身材比例好一点的话，可以把前面这部分给扎在裤子里，然后这样子整个人也会显得精神一点，面也不会影响到，就是整个还是比较平整，不会就是全部被皱起来。这件我买到的呢也是这样子的一件类似于带领的一个卫衣。那这衣服除了设计跟我上穿这件有点不一样，其他的材质和颜色都跟我身上穿的这件是一模一样的。我觉得这次这个淡绿色也
算是这次 UV 系列的一个主打颜色，就真的很好看，饱和度比较低，然后也会肤色比较白，初春穿也是一个非常温柔的颜色。那这件套头衫的设计我觉得比我身上穿的这件显得会要更正式一点，它领口是做的这种翻领的设计，然后这里有一个拉链，感觉是把正式和休闲融在了一起，这两件我觉得就还是蛮不一样的感觉。那这件的话我觉得可能就是更随性，然后更潮牌风一点，这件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显得更精致更正式一点。这两件其实我都还蛮喜欢的，就各有各的味道，所以当时我就两件都入了。而且这件我觉得算这次 U 系列的比较火爆的一个款式，所以当时我看到还有最后一件 extra small 我还蛮惊喜的，立马拿下。我很喜欢它这个翻领的设计，它的感觉材质是比较厚实然后比较硬挺一点的，就感觉洗过以后也不会变形。那这件衣服我觉得上身以后因为有这个领子的设计，就感觉整个人还是蛮有学院风，蛮青春活力的那种感觉。然后袖子这边的长度就是刚刚好，下摆这里也是很明显的有一个松紧的收口，搭配牛仔裤或者裙子的话也是可以把它扎进去。下一个买到单品就是这个牛仔外套，这牛仔外套是当时我看 lookbook 是一眼种草的，而且我就是非常喜欢这个颜色，是牛仔的原色吧，它还有一件浅一点的牛仔蓝，有点像那种水洗蓝，还有一件纯黑色的，但是我觉得这个颜色是最好看而且也是感觉最大牌，就是有点那种日本潮牌的感觉。那我自己本身就是非常喜欢买牛仔外套的，我自己其实本来已经有好多件牛仔外套了，但这次U 系列出的这个版型和材质也是我非常喜欢的，所以这次就又入了。整个的版型做的是一个短款的设计，但是呢又是有点直筒的，会显得整个人比较有精神一点。我觉得牛仔外套本来就是我们平时穿搭里面非常必要的一个单品，然后 U 系列这次的这个外套只卖59.9刀，就是它的设计和做工，我觉得如果你想买一件就是很好的牛仔外套应该也是要上100刀，所以这件单品我觉得是一个性价比特别高的单品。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缺一个牛仔外套的话，你不妨可以考虑一下这次 U 系列出的这件。这个颜色我觉得也是会把肤色显得比较白比较亮的，里面搭配这种最简单的白 T 就很好看了。然后这件外套我觉得细节方面也做得特别的好，比如说它这个咖啡色的走线还有这种银色的扣子，就整体感觉都是非常大牌然后很潮。这件衣服我买的是 extra small， 我觉得大小是刚刚好，有一点点 oversize， 就是它的袖子这里是比较宽松的，它的长度又是属于比较短款一点的设计，胸前这里有两个口袋也是可以装一点东西，属于比较实用的一件外套。这件衣服的自重也不是特别的重，就是穿上去不会特别有负担感，料子也不是那种特别硬的牛仔面料，就看上去是比较有型，但是穿上去又是比较舒服的，所以这件衣服我还是蛮推荐大家入的。最后一件我买到的衣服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小夹克外套，感觉摸上去呢还是有点像一个非常非常薄的那种小棉袄外套。当时我穿了以后我觉得，一是它穿上去舒适度特别特别高，因为它整个衣服非常非常的轻，二是就感觉还是蛮暖和的，刚刚就是入春的这段时间就有时候还是会有点冷，然后这件衣服其实是一件非常实用的小外套。其实当时我在看网上的图片的时候完全没有想到它是这样子的一个材质，摩擦到会是有这种声音的，就感觉是一件很实用平时也比较防雨防风的这样子的一个外套。它整个外套的版型就是一件比较常规的一个短款，然后就是穿上去会比较精神比较干练的，纹是这种小小的方格设计，近看是有一点点那种英伦风的感觉。最后一个呢就是我这次唯一买到的一个夏装，就是这样一条白色的小短裤。其实优衣库的裤子对于就是小个子女生来说我觉得一直都不是很好买，我自己反正没有在优衣库买到过就是特别合身然后特别满意的裤子。那每次 U 系列和 IDLF 我几乎买的也都是上身，因为长裤的话它 size 确实会有点偏大，然后裤腿都会比较长，就我穿着都不是特别的合身，但这种短裤我觉得就还是可以买的。那这条我买的就是一个纯白色，它其实之前我有纠结一下，它有一个牛仔蓝的那个颜色我觉得也非常好看，但是我觉得夏天就穿白色会整个人显得更清爽一点。那这个裤子首先腰身我觉得设计的特别好，它其实感觉是这种有点像松紧的，它里面还有两根这种松紧带，如果腰对你来说不是很合适有点大的话，其实你还可以收缩，然后这两根绳子也是会藏在里面就不会露出来，它外面看上去还是一条比较正式一点的裤子，只有后面这里是松紧带的设计。那这条短裤的设计整个来说是比较直筒一点，不是那种会把腿包得特别紧，所以我觉得就算大腿不是特别细的那种妹子穿也会非常非常好看，就完全是不挑腿型的一条裤子。这条裤子我买的是 extra small， 我觉得腰身方面是刚刚好。那这个裤子其实原本的长度是有一点点长的，所以我觉得就可能把它卷一截会更好看一点，上面搭配一些简单 T 恤我觉得就非常好看，我觉得是属于比较中性然后比较休闲的一条裤子，还蛮值得入的。 OK， 那这就是这次优衣库 U 系列的全
全部购物分享。就像我说的，其实我有很多就是我本来很喜欢的款式我都没有抢到，比如说那件就是有点透视装的那个衬衣，当时我去店里看到好像只剩下一件就是 XL 的，就我实在没有办法穿，但是那个实物看上去颜色真的很好看，然后摸上去料子也是特别特别舒服，觉得如果之后补货能够买到小码的话，我应该还是想要去买一件那个。还有这次 U 系列也出了一些很好看的一些小衬衣，也是店里完全没有码子了，那希望之后补货能够去试一下穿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好看的。 OK， 那今天分享的所有单品我都会放在下面的 info box 里面，如果你们喜欢的话可以点进去看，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希望你们喜欢，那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